把它填到这边来 ，OK。那首先的话，我们要怎么样可以重新输入一下，这又清空了哈、哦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要怎么样呢，做出刚刚的这样子的一个表单，表单要怎么做出来？这等一下会跟各位讲。第二个的话呢，计算出来的结果如何把它放在这边？那实际上就是把 Excel 当资料表来用，然后资料表放在这边。那当然，将来你也可以怎么样呢？ 如果你将来甚至可以再做一个按钮，比如说这边已经填完，你要跟这个网络上面的那个资料库做同步的话，你也可以怎么样做一个按钮，然后呢去把资料写到资料库里面去，也是 OK 的。这样的话就可以跟其他人的资料做同步啊，不然的话你自己的资料跟别人资料，你不可能你要合并起来以前很麻烦，我的资料给你还你的资料给我，到底我合并你还你合并我，哦，就会有这种麻烦的问题产生。 OK， 那这里的话怎么样来做？首先的话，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讲义里面哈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就会有这个哈贷款计算的这个相关的范例。那首先的话，我们基本流程是这样哈，界面的设计，一般哦，其实在程式撰写，其实无论你是做哪一种程式，视窗的也好 ，VBA 的也好，甚至是手机APP也一样啊，反正就是做一个界面的设计。那界面设计会有界面设计工具，再来就是程式设计。 因为你画面做好之后，你要去思考，哎，这个画面上面后面按下按钮之后，程式要写哪一些东西，哈，你要非常明确，啊，然后最后的话呢，哈，记录把资料记录到这个 Excel 中，那有两种方式，有方法一、方法二的哈，然后如何开启关闭表单，啊，其实非常简单，按下去它怎么跳出来，怎么关闭，或者甚至怎么样呢？你如果 Excel 一打开，表单自动跳出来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哈，然后甚至呢，可以怎么样呢？ 把这个资料哈新增到 SQL， 也就是说呢哈，如果你今天不只是写到你的 Excel， 你如果同时也可以写到 SS 里面去，哎，那就更好了哦。那这部分要怎么做？不过后面这个第5跟第6哈有点难度哦。不过这部分我会看程式码再提供给各位好了哈，这样比较不然我看这个要一次做完，一次要做正确真的是难度还蛮高的哈。OK， 那我们逐一来看。 首先的话，我们要来做那个设计哈。那设计里面的话，这个就是完成的画面。那要怎么样可以设计出这样的界面？其实啊，在 Excel VBA 里面有提供对应的那个这个表单的工具啊，表单工具。那上面有红色的字哈，请各位在命名的命名上面名称命名，因为每一个哈这个 text 就是输入的部分呢，如果你名称命名跟我不一样，程式码。 你就会，你参考我的程式码就会有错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是用这个当名称，你如果跟我名称不一样，你就会最后跑出来会有 bug 哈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怎么做哈？那首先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。